回到新闻现场，继续带你来关注到台风的最新动向哦。那么，如果呢你现在才起床，或是你现在才打开电视来看新闻的话呢，要告诉您，气象署呢是已经在今天早上的5点半发布了8威的陆上台风警报。所以今天呢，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在北部、东北部地区会出现间歇性的降雨，而且这个风雨呢是越晚越明显，容易出现局部大雨或是豪雨。那么其他地区的风力也会增强。好，那么有什么重点要让您知道呢？一起来看到哦。除了这个5点半发布了陆警之外，新北、宜兰呢也纳入这个警戒。那么8威呢，虽然从强台减弱为中台，那么预估呢它的暴风圈呢会在今天，也就是10号的深夜来接触台湾的陆地。虽然呢变成了中台，但是它是大型的中台，所以可能会在明天出现破坏性的强风豪雨。所以就有气象专家表示呢，风害的部分可能会远大于雨害。那么预估在这个桃园以北的地方呢，会出现12级的强风。那么气象署是表示，8威预计明天通过这个北部的海面啊。那么根据呢过去的观测，台风在接近台湾的时候呢，环流会受到地形的一些影响，可能会出现交互作用。过程中呢，路径出现摆荡啦、偏折、靠近或是远离台湾的可能都会存在，所以提醒大家要持续的来掌握气象的资讯哦，因为随时会有变化。那么气象专家，我们来看到，这是气象专家林德恩，他就表示说呢，今天的下半天到明天的白天是最接近台湾的关键24小时，而且刚刚提到了，可能是风害的部分会远大于雨害，所以提醒大家要务必注意防台工作要做好。那么还有台湾的这个台风论坛哦，气象特辑是指出，在这个8威台风的轨迹呢是再度的北修，虽然它的强度是退到了中台哦，不过呢有部分的预报模式是认为8威在通过宫古岛附近的时候呢会短暂增强，但是这个判断呢不确定性是比较大的，所以大家就先参考一下。那么除了风势之外，大家其实还是很关心下雨的状况的。气象署的最新风雨预测就指出，今天一直到12号这2天总雨量呢是以新北、桃竹苗山区上看900毫米最为显著，在平地的部分的话呢，新北是要特别留意哦，因为可能会达到700毫米是最多。那么在中部以北、宜兰、马祖等地区影响最大。北部地区、中部还有宜兰山区，恐怕会出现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发生。好，还有大家都相当关心哦，来看到这是哪里？花莲的万里溪堰塞湖。因为考量到呢，有可能台风带来大雨哦，豪雨可能导致堰塞湖的水位很快的上升，增加这个坝体溃堤的风险哦。所以呢，在今天上午的7点钟是已经正式发布了堰塞湖的红色警戒。那么下游包括万荣、凤林呢，撤离将近有1000人。而至于呢，农民的部分同样是忧心忡忡哦。比方说，讲到了这个高粱，台南呢是全台最大高粱的契作产地。那么在当地的农民就说，因为6月的时候呢下得好大雨哦，就已经导致这个没有办法收成哦。现在呢又遇上了8威台风进逼威胁，所以呢为了保险起见呢，保险停保，干脆呢放弃抢收，打算明年弃种。那么还有资讯显示呢，有10个县市在未来的120个小时，台风的暴风侵袭几率呢突破90%，相当的高哦。那么这其中呢，包含了这个基隆、台北、新北、宜兰呢，甚至是达到了100%，所以也请这一些地区的民众呢要特别留意。好，那么跟民生相关的资讯呢，台水公司也指出，因为中部地区呢也有可能出现豪大雨哦，所以呢，在中部的河川原水浊度将会飙高，那么也会影响到民众用水的一个状况，所以也要提醒哦，在台中地区的用户呢，要记得储水来备用，配合节约用水。而另外，如果说呢，因为现在是暑假期间嘛，很多人有计划要出国。如果原本呢你是要搭飞机出国的话，也要留意，因为明天呢桃机的国际航班明天是全部取消的，所以呢要特别留意你的航班讯息。那么气象署发布了8威台风的陆上台风警报，预计呢是这个今明2天是台风影响最剧烈的期间。那么在花莲这边呢，因为考量到
豪雨会导致可能这个万里溪的堰塞湖水位快速的上升，所以呢，今天上午7点钟也针对了这个堰塞湖发布了红色警戒。万里溪堰塞湖在昨天大概下午我们就发了那个黄色警戒嘛。那经过我们一整晚的大概的一个评估到早上其实气象署在早上5点半发布了路上警报那因为我们觉得时间差不多，就是预估这溢流时间差不多啦，因为预估如果要24小时是12小时，如果会溢流的话，我们就会发红色警戒嘛。那这样的状况之下，他们发布陆上台风警报。那在昨天中央应变中心的一个会议结束之后我们就决议，如果发陆上，我们就跟着发红色警戒。那今天他们5点半发了那个陆上台风警报，我们就同步在7点发布那个红色警戒。那红色警戒范围就依照我们之前有通报过的这样的一个范围。那大概就是由凤林镇，然后跟我们的万荣乡的部分乡镇万荣乡是万荣村，那凤林镇是深荣里，然后凤信里跟长桥里那当然还有下游的三信里跟那个大荣里。那这些区域的范围，我们都有给予这些警戒范围图那这些区域的人可能就要紧急那个地方政府就要采那个强制疏散撤离避难的相关计划。我们大概今天早上8点看，它的水位高层已经来到1077.5然大约差那个最高是1086大概仅9公尺左右。那个蓄水量已经达到370左右，大概是总满蓄水量的72.6。所以这样它其实是虽然是没有下雨，就缓慢的上升当中。那但是我们评估说，它如果一天就下了比较大的雨，它可能就会很快的把这个蓄满，然后就会发生溢流。那溢流状况它一开始会流出来啦，那会有一段时间，大概30分钟到1个小时之内，它可能会发生溃决。那溃决的话那个最大洪峰量可能在45分会到达我们林田山西宝桥这个地方，那在1个小时会到那个我们万里溪桥跟铁路桥这边，然后大概1个半小时会到建英大桥。我们在昨天海上台风警报，为了安全起见尤其要去到那个万里溪空拍的万荣林道，其实状况非常不好，所以我们那个因为台风的莅临所以我们在万里溪跟马太安溪的人员我们都撤下来，但是我们今天还是委托中央大学的张国珍老师完成了2个地方的一个空拍。马太安溪根据昨天中央在应变中心决议我们报告之后，确实也在当天晚上我们就发布了那个黄色警戒，但是马太安溪它必须现在没有堰塞湖是已经回到那个原来水道的一个状况。那我们预估它其实是会下大雨就是我们预估的雨量400 mm。如果这个累积雨量，就是我们前3天加后1天的累积雨量会超过400 mm， 我们才会发红。那虽然它是发了路警，但是它的雨量我们目前估计啦，就气象署给我们的其实大概还不到200。所以我们会持续关注这个就是我们的那个 QPF 定量降水预报，然后而且是在那个马太安溪集水区的这个地方，如果它的累积雨量会超过这个400，我们才有可能发红。那目前来看是有一段距离。大家好，我是主播周玉琴。很多的朋友告诉我们，选择原版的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它添加有羽衣甘蓝，健康再加分。而有睡眠困扰的朋友们，赶快选择蓝色包装这一款晚安加强版，绝对是更有感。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而且要记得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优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基础版、晚安加强版，新包装改版，内容不变，抽取更方便。要吃就吃最好的。